骑单车环岛呢，应该是不少人的梦想。不过要顶着寒风刺骨骑车，可是要有勇气跟耐力了。继续呢，我们就要来看的这位刚退伍的年轻人，他要用12天的时间来环岛。不过他的目的是很特别的，他要募集200个弱势朋友的笑容，为联合劝募来募款。2个礼拜前才退伍的年轻人李成浩，跟许多人一样，都有一个单车环台梦。一退伍，他马上骑上单车，准备出发，要完成自己的梦想，还要帮联合劝募募集200个弱势朋友的笑容。可以去环岛的时候去一些机构交气球，对，那所以就在找机构的过程里面找到联合劝募，那讨论的过程里面想说，可以把这个活动办得更有意义。第一站来到唐氏镇基金会，拿出大朋友小朋友最喜欢的气球。李成浩要用折气球带给身心障碍朋友欢乐。12天的单车环岛旅程中，他要拜访8个社会福利机构，让这段单车环岛变得更有意义。如果我们用新的一年，我们用一个小小为他人的付出，那也代表了我们迎向新的希望。我们也跟这群在逆境中的朋友一起迎向希望。联合劝募表示，大家想起弱势者，想到的多是同情跟悲情，很少注意到逆境中的笑容。其实每个笑容背后不只有开心，还有他们面对生命的努力跟勇气。联合劝募认为这是一个很振奋人心的活动。李成浩则希望透过每一张笑脸跟大家分享，不管甚至逆境都要笑一笑，用正面的力量来面对生活。记者徐芬姿、许正俊台北报道。